给你们分享一下我的成果啊！我今天改装了一台 iPhone X，就是把屏幕挪到背面去了啊，专门用来拍视频，然后用来直播的。因为后置摄像头的画质比前置真的好了太多了。然后有人说啊，为什么不用投屏啊，或者其他的那个有延迟，真的不好用。而且呢，像这里你看，把主板裸露在这里 ，CPU 就在这里下面，然后你直播的时候可能都还不用带散热器，非常的好。然后把屏幕挪过来啊，固定在这里，给你们看一下画质。哇，那真的是比前置摄像头要好了太多了。再看一下录像，这是高清60帧的，这是非常的好，这个画质是不是？